大家好，今天和大家分享一种春食嫩芽、夏食叶、冬食果的一种植物，大家可以来看看。这个是纯野生的，就是它野生枸杞树的枸杞芽，特别的鲜嫩，有手脚冰凉的三高的朋友，这个对他们是特别的友好。你看一生长都是这一大片儿，哎，咱们来看一看。咱们可以采集它这种嫩芽，采集回家之后清洗干净，用开水一烫，做个凉拌菜，那真是杠杠的。还有可以把它这种嫩芽采集回家，就是清洗干净之后放到铁锅里杀青，杀完青之后储备起来，每天放一点，用开水冲泡它当茶喝，不光营养美味，对身体好，而且一年还省下不少茶叶钱呢。这个不知道有没有了解的？在我们农村，这是特别常见的一种野生树芽，它也是储备了一冬天的营养，激发出来的嫩芽，营养价值那是杠杠的。你有没有吃过这种野生树芽？出来游玩遇见这种野生树芽，千万别手软，采摘一些回家尝尝鲜，也可以给自己做一些枸杞芽的茶。枸杞芽茶现在在市场上也有售卖的，价钱还不便宜呢。咱们亲力亲为，自己采摘，自己杀青，食用起来也是特别放心的，干净又卫生。看这个树林里面全都是特别的多，采摘起来也是特别的快。光去采摘呢，鲜不鲜嫩？你光看看鲜不鲜嫩。好了，视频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喜欢的朋友赶快行动起来。